这是柯南里最匪夷所思的案件，没有之一。杀人现场并不是陆地或是海洋，而是在我们头顶的天空。凶手在一架正在行驶的飞机上建造了一个飞天密室，他当着两个警察的面就悄无声息地完成行凶。但最让人匪夷所思的还是那让人意想不到的凶器。死者后脑勺被开了个小洞，凶器应该类似尖锐的凿冰器，并且死者被害之前极有可能先被药物迷晕。可这些危险物品又怎么可能带得上飞机？凶器的线索扑朔迷离。不过有一点可以确定，凶手还藏在这艘飞行的巨大铁块中。时间回到案发前，男人在飞机上给自己上香，旁边的乘客好心提醒他去吐人家一口三花淡奶，如此反骨仔一看就活不过这集。飞机在夜空中缓缓驰行，乘客发现厕所自闭了，空姐拍门也无人回应，只好强行从外破门而入，在里面的正是反骨仔的尸体。为了避免引起恐慌，空姐谎称只是有乘客突发疾病，但这自然瞒不过木木警官，而那个人也早已醒来。木木警官瞬间赶到厕所，可空姐说一个奇怪的少年已经验过尸了，是谁竟敢随意触碰尸体？工藤新一，探偵ですよ。哦吼，上次见你小子还在穿尿不湿。注意，这不是喝了假酒的柯南，而是才读高中的新一，这也是他第一次遇见奇案。还好嫌疑人很好确定，他当时坐在最后一排，清楚的记得只有四个人去过厕所，而恰巧这四人就坐在反骨仔周围，其中的胖虎似乎对命案并不意外。他很确定反骨仔是因为底片引火烧身，他曾在飞机上大肆炫耀，偷拍到了某个外国官员的丑闻，他只要卖出底片就能大赚一笔。新一立即搜尸，并没有发现底片，看来凶手就是奔着底片而来。如此一来案件就简单了，只需要对四个人彻底搜身便可人赃俱获。但新一还是太嫩了，他小看了这次的凶手。果然高木一番搜索，四人身上并没有类似凿冰器的尖锐物，也没有所谓的底片，甚至把整个机舱翻了一遍依然一无所获。但这对新一来说似乎是好消息，既然机内都没有发现凶器，那就表示凶器还藏在凶手身上，只不过他并没有这么容易发现。新一再次提出搜查行李，首先是多拉的物品，相机、眼镜、化妆品，然后是静香的针织帽、缝纫器具、晕机药，要说尖锐的东西就只有几根绣花针。胖虎的行李就更普通了，毕竟男人出门只带个人就行，只有老外讲究一点，带了一瓶古龙香水。连查两次还是一无所获，木木都开始怀疑新一是不是判断出错了。新一本人也在一旁百思不得其解，四个嫌疑人也早已不耐烦，人都有三级，不过上个厕所就被怀疑，并且其中一人还是反骨仔的女友，他根本没时间作案。他上完厕所回来时，反骨仔还在睡觉，因为不舒服他当时找空姐要了晕机药，空姐也证实当时反骨仔就在旁边睡觉。胖虎也回应道他目睹了这一幕，他是在这之后才去的厕所，而据空姐回忆反骨仔是在他拿钥匙去的厕所。这样一来，凶案发生时静香和胖虎肯定不在场，而多拉则是看反骨仔一直没回来才去了厕所找人。不过那时反骨仔应该还活着，因为他敲门回应了多拉。至于那个老外，他声称忘了什么时候去的厕所。新一偶然发现了一个细节，这老外脖子上有很浓的香水味，但手上却没有。新一回忆起死者的口袋内侧被水沾湿，但手上却没有水渍，就说明是凶手为了某种目的特地弄湿了口袋。联想到香水味以及外国官员的丑闻底片，真相似乎跃然纸上。但新一还有一点想不通，这个老外究竟把凶器藏在了哪里？